在黑板这边它给你一个条件，两个条件了哈，两个渐离线给你 s 加3y 减2等于0 ，s 减3y 加4等于0，两个渐离线，然后告诉你有一个焦点是根号时减1跟1。我们刚才做第一题的时候，既然知道两条渐离线，我们就令它两个相乘等于一个常数 k， 然后把通过某个点带进去。可是这个焦点有没有在双曲线上面？焦点并没有在双曲线上面，所以你不能够直接把焦点带进去哦。所以在这边的话，我真正要把双曲线的方式找出来，那你就必须把中心跟 A、B 找出来，这个关系式。可是这里就有焦点，那中心怎么办？我们在画图的时候，我告诉过各位，中心会在哪里？这两条渐近线的什么交点的地方。所以我的中心，双曲线的中心实际上是 s 加3y 减2等于0，跟 s 减3y 加4等于0，这两个直线方式的交点。好，那这交点应该是多少 ？s 多少 ？y 多少？这个比较简单，可以心算嘛。你两个一加 y 是不是消掉？2s 加2等于0，所以 s 多少 ？s 就等于-1。那 y 坐标多少 ？s 弄-1的话，这是-1、-2、-3，相互去正3，所以 y 等于几？1。所以从这边你会发现你的中心就-1跟1。好，所以我知道我的中心是-1跟1，而你的焦点是根号时减1跟1，所以从这边你可以知道 c 等于多少。中心是-1嘛，-1加根号时 ，c 多少？根号时减2。根号时，c 就根号时就好了，对不对？我们在画图的时候告诉各位，中心如果有的话，那就往右加一个 c， 往左怎样减一个 c。可是 s 坐标是-1，那是根号时减1，所以等于说我是-1加上根号时，所以加一个根号时，根号时是多少 c？ 可是有一个 c 还没有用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在做什么事情？我们昨天讲过渐近线的什么斜率？从渐近线的斜率呢，我可以来判断我的渐近斜率等于多少呢 ？s 加3y减2等于 s 减3y加4等于0，所以这个斜率一看的话 ，s 减3y等于0，所以 y 等于多少个 s？ 1/3个 s， 所以我的斜率就等于多少？是不是就等于1/3？那斜率等于1/3的话，它分别是 a 跟 b 的关系式嘛？那现在问题来了，它是 a 分之 b 还是 b 分之 a？ 昨天在讨论的时候跟各位讲，如果是 a 分之 b 的话，假设它应该就是一个左右开口的；如果是 b 分之 a， 就这样上下开口的。好，那是左右还是上下？看焦点就好，焦点跟中心。左右的，因为 y 坐标是固定嘛，所以是左右的。左右的话，谁为分母 ？a， 我就写了 a 分之 b。所以渐近线的斜率是1/3，那表示 a 跟 b 的关系就是1跟3的比。所以 a 分之 b 等于1/3，因此我可以找出来我的 a 等于几 b？a 是不是等于3b？ 是 a 等于3b， 它还是没有办法算啊。这里有个谁 c， 那你透过c 平方可以写成 a 平方加上 b 平方。好，我来找 c 平方10，a 平方就是 9b 平方，再加上 b 平方，所以明显你的 b 又等于几？1。好，10b 平方等于10，所以 b 平方等于1，所以 b 等于1，b 等于1，那我的 a 等于几？3，a、b 都有了，方程式可以写。中心是-1，刚刚讲是水平的，对不对？左右开口，我的开口是左右开口的。而且这个左右开口，我们刚判断的时候是告诉各位，是从焦点跟中心的坐标来看，因为它们的 y 坐标是固定，所以它们是左右开口的。所以左右开口的话 ，s 的系数为正，所以是 s 加1的平方减掉 y 减掉1的平方等于1。系数为正的分母是 a 平方，所以这是9，这是多少？1。那这是方程式的写法。这边有时候我们是不是把分母都写出来？那有时候分母为1的话，这个地方会怎样？省略不写。所以如果你看到题目，那个没有分母，代表分母是几的？1的哈。那一般我们在写方程式的时候，我希望你自己还是要把它写出来。好，那你把它补充一下，然后顺便把旁边的练习题呢，试着做做看。